管是理论性的或者是数字性的，都是一门研究。研究它就必须有证据，那很重要。不管是数字的证据，或者是田野访谈的证据，你们拿到第一手、第二手、第三手的资料，它都是这个话为什么会成立的很重要的来源。然后好玩，我觉得它另外好玩的就是你只要找到证据，然后能够做起合理的串联 ，A 跟 B 之间到底是什么关系，你能够做出合理的串联，你就有办法做出一个好的研究或者是有趣的研究。因为你们之后每一堂课都会做一个专题报告。那我记得我教大一社会学的时候，我也是助教啊，很多同学会跟我讲说，助教我不知道我要研究什么，到底有什么好研究的？这个社会有什么好玩的？拜托，超多东西能研究的。你有兴趣什么就研究什么。有的人去研究电玩，有的人就去研究什么那个酒店，酒店也有。然后或者是研究 A 漫、A 片文化，可以啊，很多东西啊。你想做什么研究，你就去做。我觉得就是你在这个过程当中，你可以一直尝试。然后不会被打枪打得很厉害。我可以跟你们讲我一个例子，就是我出社会之后，我一个案子会被退10次，每一次都被退得很惨。可是你们在学校的时候，其实是不会面临到这样子的问题的。刚好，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很强烈的一个对比。可是10次之后，我又怎么样嘛？没有，我还是坐在这边跟你们讲这些有的没的屁话，然后社会学的。我的一些理解，那反正我觉得，因为就是能够鼓励你们的是，如果你们觉得进到社会学，你还是不知道要干什么，我真的也不会去觉得说你们就应该一直留在这个学科里面，你们可以去别的地方。但是其实我觉得那个是可以换一个角度去想说，其实社会学不会给任何人什么样的工作保障。你今天即使进到企管系，它也不会保证你毕业之后你就可以成为一个企业家，那太屁了，好不好？不可能。可是关键是你们想要做什么？你们想成为什么人？你想成为一个什么样的自己？然后每一个不一样的学科，它提供的是你一个方法，或者是一个视野，或者是刚刚有提到的一个工具，是你认识社会、了解社会的一个工具。你怎么样跟这个社会去相处？可是我觉得问题始终回到是你们想要做什么。社会学毕业很多人会去做什么记者啦，保险业者啦，房仲业者啦，基金会 NGO， 或者有钱的基金会，然后或者是当议员助理，包括很多种。那你要说社会学毕业之后的出路一定是什么样啊？我觉得恰恰不是。以我为例，我没有在所有刚刚提到的这些产业里面，我从原本的是做教育产业的，然后后来跳到科技产业，然后再从科技产业跳到现在的可能是文创产业。文创产业可能跟我会跟我以前的研究硕士论文的研究之后比较相关一点啦。可是我是在这样子每一个变换跑道的过程当中去摸索出我要做什么事情。然后在大学4年的过程当中，是我在磨练这些能力，我在磨练我的基础能力。那时候不管是办活动，或者是做工读生，我参加很多会议的工读生。那时候大学赚蛮多钱的，比研究所还要多钱。你们有很多很多的机会去做很多不一样的事情，可是你们怎么样把握住你们每一次会接触到的人事物？我的3份工作都不是我丢履历求来的。我第1份工作到上海那一份工作是我还在研究所的时候，我学姐就跟我说，你要不要过来工作？你要来工作，你就把履历丢过来。那个时候我还没毕业，离毕业就只剩几个月。OK， 我就去面试了。可是你们要想，为什么学姐愿意找我去面试这1份工作？这是一个问题哦，这代表我平常是不是做了哪些事情，他觉得说，这个家伙可以，他可以来试试。然后包括后来第2份工作，也是我在上海的时候，那时候认识的交大的学长就说，我有一个公司要新创了，你要不要过来？我们需要人。我没有丢任何的履历。包括到现在这1份工作，听起来好像很厉害，什么活动策展助理，
好像很厉害。这份工作是我在路上遇到的，我真的没有丢履历，我在路上遇到了，刚好也是东海社会系毕业的学长，这件事情很巧。然后我们只是曾经在一场会议上面遇过而已，因为那个时候我是那一个专案的助理，我们遇过而已。他就说你要不要来看看，然后我就去了。去看完场地之后，就是看完了解他们公司环境之后，后半场我莫名其妙被面试了，也就成了。我的工作都是这么来的。可是，为什么？因为大家觉得说，哇，你真的就是我照他们这个写的，好像说什么我是人生胜利组，没有，我不是。这个东西都是靠我平常积累来的。我在办每一场活动，我在做任何一件事情的时候，我基本上我会专注在当下我要做的那一件事情。我都会去想这一件事情，我可以怎么样做到最好？我可以怎么样，就是对得起自己，然后也对得起别人。我怎么样去面对每一个环节？所以包括现在我跟一些就是系上的助教还是老师，其实关系都还不错，起码对我的印象不差。因为我是在每一个过程当中，你说我在做的时候有没有想这件事情？我没有想这件事情。我没有想到这么多，我也从来不会去想，那时候从来没有想到说，原来我现在做的这一些事情，它影响到我后面的一个发展。可是我觉得那个就只是很基本的，你们怎么样看待自己，以及你们现在面对到的每一个情况。如果你是一个学生，你想要做一个什么样的学生？如果你是来混文凭，我觉得真的觉得也 OK， 你混出一个名堂。如果你只是需要大学这个学历，那你就把它念完。但是你得要找到你们另外想要做的事情，你们有兴趣的事情，你们自己喜欢的事情，然后你们想要变成什么样的人，你们想要成为一个自己会喜欢自己的那一个人。那我觉得你们不管在哪一个岗位上面都不会是问题，因为我觉得整个社会上来看是每一个位置、每一个职业它都非常重要。今天即使是一个扫地的工友，他都非常重要。他起码协助我维护了这样子的一个整洁环境，而且他做的是大部分的人不愿意做的事。我以前上助教课的时候，有学生跟我讲说，啊，我就想要做黑手啊，我爸妈只是想要我来念个书而已。我说，那你就把这个书念完去做黑手啊，有什么不行的？谁阻止你了？就是我们会在求学的过程当中，去给自己非常多的理由跟借口，因为爸爸妈妈不准我这样子做啊，因为我的家庭环境不好啦，因为什么样，因为什么样，因为什么样。可是我们都可以回来要问的一件事情是，你做了什么？你们碰到这些问题的时候，你们做了什么样的努力？然后我觉得在社会学里面，有时候需要有一股傻劲。你要傻傻的做，你傻傻的做，努力的做，我觉得你们都会有机会在你们有兴趣的事情上面发挥到最好。比如说你想当小说家，你就去发挥，在这整个过程当中，你去利用学校的资源，去发挥你想要当小说家应该要培养的基础能力，把你们需要的基础能力培养起来。你们一年缴的学费也不便宜，5万块吧，我记得4、5万块左右，一年学费不便宜。不要浪费你们的学费，因为当你们毕业之后，你们真的会发现每一分钱都得来不容易。但是你们现在大部分是可能有家长资助，可能已经有了一个学贷了。你们一毕业的学贷可能就是100多万吧，我记得，45吧，有利息什么的。其实你一毕业就负债，其实那个是很可怕的。现在整个我真的必须讲，整个社会环境的状态不太好。我只会跟你们讲不太好，但是没有到那么坏，没有你们想象中的那么差，无所谓。我们当时候要毕业的时候，每个人都茫茫的，所有人都跑去搞公务员，有1半以上吧，1半以上的同学通通都坐在电视补习班前面，等着要补，就是成为公务员，考个1年、2年、3年，通通都有。但是对我来讲是，我绝对不会去做公务员。我觉得我年纪这么轻，我没有想要进到公务体系去。我应该有我其他能做的事情，那我就去找。那刚好幸运，现在毕业，我认真毕业算3年多，快4年，从研究所毕业后到现在，我现在做这个位置，刚好一些社会企业的一个议题兴起，我可以做这些事情。
可是你说我确定我以后是不是一直做这个？其实我也不确定，我也还在摸索的过程当中。可是我是在每一个阶段，我就是一直练我的能力。如果我现在比如说社会系毕业的，可能大家也会觉得浪漫理想比较重，那我就去练什么是现在需要的商务模式，商务模式经济交换是怎么样一回事，我去练这一块。就是你哪边不足就去练而已。我觉得这件事情没有大家想象的那么难，那这就是说你愿不愿意启动，让你有一个动力去做这些事情。在大学4年过程当中，你会说，这样听起来好累哦，是不是无时无刻都这么紧绷？没有，真的没有。就你们该玩的时候就认真玩，想放荡的时候就去放荡。我研究所之所以4年才毕业，我也只有1年多的时间是在迷惘，甚至真的会去质疑说，我现在念这个研究所要干嘛？1年多的时间，就是每天，而且我那时候是日夜颠倒的。那个时候，在某种程度上，可能都是陷入到大家都会知道的一种研究生的忧虑，或者是忧虑，因为研究没进展啊，然后你好像要做出一个什么惊世研究，其实也做不出来，然后毕业年限又快到了。然后毕业之后，完了毕业等于失业，到底要干嘛？可是后来，我其实也不太知道怎么样冲过那一段时间的啦。但是后来就是心里想说，不管了，我现在重点就是我要毕业，我不要想那么多事情，所以我就赶快把那个论文就是写完，写了60页吧，对，反正是一本很薄的论文啊。但是我就想，fine，无所谓，我不靠论文赚钱，我也不走学术路线，我非常确定的我不适合走学术这条路。所以我赶快把这个阶段结束掉，往下一个阶段迈进。我自己是这样子的一个状态。我还告他们工作太厉害了，我们这种比较普通的人，要怎么很充分的利用大学时间？我大一的时候，每一个系都是我参加，每一个系都是应该跟现在系都是一样，出这样系拉，那个时候只有比到运动会玩拉垒球是当经理，跟没时间的一定要去沾墨水是当经理，然后排球也是当经理。然后篮球还没被踢出了队伍，不是长期板凳球员跟汉龙没有打，然后为了这个样子，可是我还有打工，而且我在圣诞前之后就那个开始修起另外学分，一路修到大学毕业。时间怎么用的呢？这时候在东华打工最好的方法就是打那个早扫，或者是中午要打扫的时候，那个时间就是位助或者是小组长，这种工作是非常的爽的一件事情，因为别人都还没起床，就可以先起床去赚钱，然后回来可以跟他们一起浪费生命，是很棒的事。或者是在学校打学校的处室的工，这也是一样嘛。他可能在宿舍睡觉，你去办公室里面做那些事情，还可以有点钱可以拿。5点之后还是一样可以跟他一起废物下去。我的生活就是这样度到大四的。这唯一的好处就是每一件事都有做多少都把它做完啊，除了被篮球队踢出来这件事情之外。踢出来都是我同学这样讲，可是我是自愿离队。然后我觉得可以进入到刚刚我想要讲要 Q&A 了，性别与职场不用讲了，我讲一句话就好了，就是你们既然读社会学，会不会有什么敏锐度在性别社会这块？就是同学你看起来很 man 呢，这个东西就麻烦你办了。你们觉得这句话有没有什么性别的意涵呢？刻板印象。如果你读了社会学之后，这句话要怎么说呢？同学，你感觉起来力气蛮大的，可以跟我一起帮我一起搬吗？会不会比较好呢？没有一些性别之类，我只想应该讲性别与职场，就是因为最近性别议题研究很大，这样可以吗？就解释到性别，我觉得可以啊。还有我很娘，这种话也很性别啊，不要这样讲了以后。好，那我们先到这边。应该说就是你们不管在哪一个工作岗位上面，不管做什么事情，就是不需要以性别特征去评断一个人。我自己的工作职场上面很特别，是我的大老板们全部都是女性，然后一般员工就是男性，就是刚好跟大家习惯的就是领导阶层是男性，刚好是相反的，所以我刚好在那个环境里面比较没有面对到所谓的性别在职场上面不平等的一些问题，反倒是
女生常常会使用一些特权。我有我突然想到我有被性别，就是因为我是在百货公司工作，然后那是个女性很多的场合，所以要搬东西的时候都是我，这是性别在职场上的霸凌。但是由于就是在那场工作，我搬东西也搬得也很开心。这就是你要如何去消化你的职场霸凌，这个话错了啦，这是不对的。对，这不正确，就是错误办理。我知道 QA 啦，这个性别真的很烂，很烂，那是很烂，很难听讲。在座朱军有什么？朱军有什么问题想要发问的吗？就随便想问什么问题都可以，比如说学长现在有没有女朋友啦？我觉得要问那个 NGO 的事情也可以，就是为什么你会想做 NGO？我们要问问题了，还是你们看已经把它全部问完了吧？还是刚其实我们已经讲完了。反正今天人这么少，没讲到话的就讲点话了。对啊，后面那种很老的也可以啊。你几件我黑吗？我跟你讲，我因为他讲太多讲话嘛。有吗？今天没讲到话的，我觉得你们都可以提一下，因为既然你们都愿意在这边坐快2个小时听我这边胡乱的，总是会有一些想法，或者是你们有什么话想要跟我分享。我看不了。不问的话，我就